次跟男友见家长，绿茶室友冲出来说抢了他的未婚夫，婆婆直接让他滚蛋，还给了我100万，他脑子有病，这钱你拿着压压惊。咦，这婆婆我喜欢。第一次跟男友回家，我才知道他妈竟然是钟明珠，他本人拥有的专利抗癌药成功在海外上市，他创办的明珠药业如今已经市值100亿，他被誉为国内抗癌第一人，凭一己之力将抗癌药的价格打下好几番，总之他是一个传奇，更是我的偶像。从初二那年读到他的传记起，我就立志要成为一个像他那样的人，所以当我步入富丽堂皇的宴会厅，看见我从前只在媒体上见过的身影款款向我走来时，我颤抖了。我顾不得男友，冲上去一把握住周女士的手，您真的是周明珠女士吗？我可以跟您合影吗？我看上去一定很沙雕，男友扶额，周女士则似笑非笑地看着我。这个时候耳边传来一阵嗤笑声，真是土包子，没见过世面。我抬头只见一个老熟人，我的室友江婉正一脸高贵冷艳地看着我，还没等我搞明白她为什么会出现在我未来婆婆的寿宴上，她已经十分亲密地挽起了周女士的胳膊。伯母，她就是我跟您说的那个狐狸精，就是因为她，周宇哥哥现在理都不理我了。然后她又趾高气扬地看向我，我才是钟家认可的未婚妻，你一个穷酸还妄想嫁进钟家，真不知道是谁给你的勇气。现在给你两个选择，你是自己滚出去，还是被我伯母请出去。哟呵，这是什么豪门夺夫戏码。我转头望向男友钟宇，钟宇眉头紧皱，声如洪钟，响彻整个宴会大厅。江婉，你有病吧，我忍你很久了，你再造我的谣，别以为我不敢揍你。江婉脸色大变，眼睛刷的一下就红了，整个人秒变受伤小白兔，声音也夹子了起来，钟宇哥哥，你怎么能这么对我，你说过你要娶人家的。钟宇气急败坏，我他妈啥时候说过这样的话，你真的乱了吗？七岁那年你说你长大了要娶我，江婉说的理直气壮，钟宇则气得面如锅底。我没忘，我没说过，因为跟你玩过家家，不肯说这句话。你哭的鼻涕抹了我一身，恶心死我了。我还跟你说我脑子又没病，长大了娶你这个鼻涕虫，你忘了吗？原本宴会厅里屏气凝声，想听豪门逆心的人，终于有人忍不住笑出了声。江白兔的眼睛更红了，他像抓救命稻草一样抓住周女士的手。伯母，你看哥哥他还为了一个下贱女人欺负我，您可要为我做主。您瞧瞧他这副上不了台面的样子，明知道来参加您的寿宴，却故意穿得这么寒酸，连个像样的礼物都不准备，竟然空着手就来了，真让人笑掉大牙。人穷也就算了，关键他人品还不好，在学校里跟一群男人不清不楚的，一点都不检点，这样的女人怎么配当您的儿媳妇？江白兔挑衅地看着我，眼睛里写满了报复的快意。我突然想起不久前他曾指着我的鼻子让我等着，也不看看自己什么身份就敢跟我抢男朋友，咱们走着瞧。所以这就是他的大招，我跟江婉的恩怨可以追溯到大一开学第一天，他是寝室里最后一个到的，脚踩 Prada 尖头小猫跟，身穿纪梵希套装连衣裙，背着香奈儿银链小皮包，雷朋墨镜推到发顶，整个人浑身上下散发着有钱的气息。原本他有钱他的，跟我们也没啥关系，但奈何他这个人就是行走的欠抽，一进门还没等我们自我介绍，他就皱起了他高贵的眉头。我跟你们不一样，我是第一次住宿舍，我怕我住不习惯，所以让我们家管家帮我草拟了一个宿舍十条，大家看一下一定要遵守哦。然后就给我们每个人手里发了一张纸，我一看差点没气笑，这特么哪是宿舍十条，这简直是如何服务公主殿下十项纪律，什么为保证江婉休息，每晚江婉入睡之后宿舍要立即熄灯并进入安静环境，江婉拥有宿舍卫生间的优先使用权，江婉洗漱完毕前任何人不得使用，诸如此类。更可笑的是最后还有一个补充条款，江婉愿意提供每人每月100元的补偿经费以维持自己的优先权。我知道大家都是穷学生，所以特地给大家准备了每人每月100元的福利，能跟我住在一起也算大家的幸运。这公主病十级的味道熏得我当即捏住了鼻子，几两花生米呀，喝成这样，100块钱怎么配得上公主殿下高贵的身份？不如这样，公主殿下给我们每人每月10000块钱，我们集体搬出去，把寝室就给您单独居住，您还可以再请个保姆24小时为您提供贴身服务，你们觉得呢？我转头问另外两名室友，自然得到了他俩的全力支持，其中一位还表示再给他10000块钱他可以当那个保姆。江婉脸色大变，你们是不是穷疯了，每个月10000块你们怎么不去抢？我冷哼，我这还不是为了你着想啊，每个月300块的公主能比得上每个月30000块钱的公主尊贵吗？出不起价就老老实实待着，在谁面前冲公主呢？这是我跟他第一次交手，他完败，原本我以为他只是有一些骄纵，但接下来发生的事情简直颠覆了我的三观。第二天他在班级群里让大家每人集资1000元给系里老师买教师节礼物，我们班30个人集资30000，他这是要买礼物还是想直接贿赂？好在群里响应者寥寥，没想到他竟然挨个上门收钱，还道德绑架别人。我回寝的时候就看到这样一幕，室友 A 垂着头声如文瑞地说自己没钱，江婉跟个女反派似的笑得超大声，这都什么年代了，怎么可能有人连1000块钱都拿不出来，你不愿意为老师买礼物你就直说，你可想好了，到时候我们把礼物交上去，只少了你一个人的名字，看着可不好看，这是集体活动，你要有点集体荣誉感哦。我实在看不下去，直接截住他的话，你这么有集体荣誉感还集资干什么呀，不如把全班30000块钱都交了，是时候贡献你的价值了，反正我是穷鬼交不起，你那么有钱不如就替我交了吧，回头我挨个找老师说明我爱他们但我没钱，所以拜托江婉你替我出了，咱们有钱的出钱，有爱的出爱，老师们一定被我们的团结友爱感动死了。
江晚被气得要死，我凭什么替你出？我回答的理所当然，凭你比我更有集体荣誉感呀。由我带头，那些还没交钱的同学纷纷表示自己也是穷鬼，有心无力，请江晚能者多出，大家对他对集体的贡献永记于心。最后集资的事不了了之，不知道江晚是不是私下里给辅导员置办了礼物，因为不久之后他就被指定当选了我们班的班长。官袍加身之后，江晚的尾巴更是翘上了天。这次他不弄宿舍失调了，直接给寝室制定了铁的纪律，十点之后必须熄灯，不许在宿舍大声喧哗，不许在宿舍打电话，违者一律扣分，敬酒不吃吃罚酒，有些人就是得管的才行。他这么说的时候高高昂着头，估计把自己当成了宿舍独裁者，可惜根本就没人搭理他。他前脚扣了我们的分，后脚我们就把他举报到了学校。更可笑的是他还恶人先告状，去找导员哭诉我们针对他，不配合他工作。很快辅导员就找我们谈话，让我们注意团结友爱同学，不要因为别人家世出众，人又优秀就排挤别人。年轻人要把眼光放长远一些，不要纠结于一时的利益得失。江晚同学出身名门，跟他搞好关系对你们只有好处，就差直接告诉我们要好好巴结江晚了。可惜我这人从小耿直，直接顶了回去，抱歉。我们家长送我们来学校是让我们学习的，不是来伺候人的。要是老师觉得我们无法胜任江晚的室友，不如把他给我们换走。辅导员气急败坏，说我们是烂泥扶不上墙，将来可别后悔。现在看来，辅导员是早就知道江晚与周家的渊源了，所以才一直那么跪舔。从那之后，江晚就讨厌极了我，也恨上了我。志不同不相为谋，本来我们井水不犯河水，直到我谈了钟宇这个男朋友。我跟钟宇是在校外辩论赛认识的，我是我校代表队的一辩，他是我们隔壁学校的一辩。我们俩不打不相识，虽然在决赛中他输给了我，但当晚就向我表白了，而且他还生怕我跑了，着急要官宣，请我身边的人吃饭。原本这个身边的人不包括江晚，但是江晚非想要看看我一个穷鬼能找一个什么样的穷鬼男友，就死皮赖脸的跟着来了。见到钟宇之后，他面色大变，大声质问：钟宇哥哥，你怎么能这么对我？我们一行人面面相觑，江晚大声指责我是小三，还让钟宇小心我这个绿茶。你家是清贵，不知道世界上还有像他这样的恶心女人，他们出身下贱，专指着勾引男人好改变命运，他们的手段可不是我们这些好人家的女孩会使的。这个人我比你了解的多，他就是嫉妒我，所以才故意接近你，勾引你，你可千万千万不要上当呀。他哭哭啼啼的输出一大堆，但钟宇只给了他一个字：滚。后来钟宇跟我解释，他是我二婶带来的前闺女，名义上是我堂妹，从小就疯疯癫癫的，别搭理他。我相信钟宇，毕竟江晚看起来真的精神不正常。那晚因为江晚滚了，大家吃得很开心，回到宿舍江晚恶狠狠的让我等着，然后我就等来了今天。不等我回应，钟宇已经把我的礼物从他替我背着的帆布包里掏出来。你哪只眼睛看到我们没有准备礼物？妈，这是潇潇特意给你挑的。钟宇举着一个包装精美的小盒子，双手奉给他妈周女士。如果周女士打开就会发现，那是一块帝王绿玻璃种的翡翠喜鹊灯之胸针，即使对方是周明珠，这也是一个可以拿得出手的礼物。我妈是知名珠宝设计师，许多政要明星都是她的客户，这枚胸针就是我妈的手笔。可惜周女士并没有拆开礼物的打算，她随意地将礼物交给随行的管家，然后又从管家手里抽出一张卡递给我，这是100万。周女士说，我挑眉看着她，以为自己遭遇了百年难得一遇的豪门赶客戏码，已经做好了偶像破灭，我用200万给钟宇赎身的准备。就听钟女士说，不好意思，我这个堂侄女精神不正常，第一次上门就让你碰上她发病，真是唐突了。这个钱你先拿着就当押金了。然后她面色微沉，吩咐管家，唐小姐发疫症了，直接送精神病院。此言一出，宴会厅里静得落针可闻，只有江白兔不可置信地看着钟女士，声音里已经带了哭腔。伯母，她身后一个白裙女子匆匆跑来，大嫂，我知道你对我有意见，但你有什么火冲我发就得了，为什么要为难孩子？白裙女子弱智纤纤，眉眼与江白兔颇有几分相似，想必是江白兔的妈妈了，我们就暂且叫她老白兔吧。周女士对老白兔的嫌弃毫无遮掩，你想多了，我每天要忙的是那么多，要不是她突然跑出来发疯，我想都想不起你们母女哪有时间为难她。江晚虽然不姓钟，但她名义上毕竟也算二弟的女儿，钟宇的堂妹，她一个做堂妹的口口声声要嫁给堂哥，不是发疫症是什么？老白兔毫不示弱的冷笑，大嫂，你这话我就不爱听了，我们家婉婉跟阿宇又没有血缘关系，她就算喜欢阿宇，那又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况且俗话说得好，一个巴掌拍不响，婉婉对阿宇情根深重，那至少也是因为阿宇平常有一些暧昧言行，让婉婉误会吧。你自己儿子管不好，现在反而指责我女儿有病，我是不服的。江不愧是老的辣，老白兔一出手就将一盆勾引堂妹的污水泼到了钟宇头上，看起来他不泼妇取粉都不行。钟宇只是对着我大呼冤枉，潇潇，我二婶这个人最会挑拨离间了，她当初为了嫁给我二叔上位，硬是自己打自己耳光，骗我二叔说是我前头那个二婶打的，直接把我那个二婶气死了，给我幼小的心灵造成了极大的伤害。从此我看见他和江晚都有阴影，我就是跟母猪暧昧也不会跟江晚暧昧，你一定要相信我。宴会厅里响起稀稀拉拉的笑声，江白兔到底年轻，哇的一声大哭，捂脸跑走了。老白兔狠狠地瞪着钟宇，你二叔尸骨未寒，你就这么诽谤他的遗孀，你不怕他在天之灵不放过你吗？钟宇嘻嘻一笑，你可拉倒吧，我估计我二叔这会儿正被我前头那个二婶追着揍呢，一时半会儿可顾不上我。认识钟宇这么久，他在我面前一贯维持着温文尔雅，
甚至有点老实过头的形象，头回露出这种目空一切的脾气，还真让我有点心动呢。老白兔饶是再厚的脸皮，此时也有点挂不住，气的身子都抖了。就在我有点担心他会装晕的时候，只听一声暴喝，闭嘴，一个中年男人走上前来。终于，你妈大好的日子你闹成这样，像什么话。男人不怒自威，看起来应该是我未来的公公，只是这个公公好像屁股坐歪了吧。今日搅局的人明明是老白兔母女，他怪他儿子怪得莫名其妙呀，而且他还瞪了我一眼，仿佛眼前这一切都是我造成的，是不是有什么大病。钟宇却对他爸爸的行为见怪不怪，被他爸爸责怪了也只是无语望天而已。钟爸爸被激怒了，你这是什么态度，你二叔不在了，你二婶就是你的长辈，你为了一个不知所谓的女人就这样跟长辈说话，太让我失望了，还不赶紧把这个女人给我请出去。看来我这位公公好像真的是脑壳不太正常啊。关键时刻就听钟女士说话了，老钟，你这是想把谁请出去呀？在钟女士凌厉的眼神下，钟爸爸跟川剧变脸似的，一改刚才的霸气侧漏，堆上笑脸。夫人，今天是你的大日子，我这不是怕这些无关紧要的人扫了你的兴致吗？单从字面看，这句话说的毫无破绽，甚至有点恩爱，但是说我是无关紧要的人，看来钟爸爸的确不怎么喜欢我呀。钟女士嘲讽一笑，你说的对，无关紧要的人的确容易败了我的兴致，管家还愣着干什么，还不赶紧把二夫人给我请出去。老白兔看了一眼钟爸爸，眼泪吧嗒吧嗒掉下来，大哥，叔太走了才几天，大嫂就不认我这个遗孀了。钟女士根本不理会他，直接携了我的手，潇潇，听阿宇说你也是学医的，真是太好了，阿宇是个背懒性子，不愿意继承我的衣钵，非要去学什么艺术，好在他贴心给我找了一个学医的儿媳妇。我哪里还有不明白的，这是要直接拿老白兔当空气啊。我甜甜的挽起周女士的胳膊，我要是说您是我的偶像你信不信，你这孩子嘴可真甜，我喜欢。我们俩甜甜蜜蜜宛若母女般走向主宾席的时候，一旁直接被省略掉的老白兔的脸色甭提多精彩了，更精彩的是一个管家模样的人及时出现，走吧二夫人。接着老白兔就迅速被两个身强力壮的服务员彬彬有礼地请出了大厅，我差点没笑出声，周女士才是真正的大女主啊，说一不二，唯我独尊，不跟任何不想搭理的人废话，多看你一眼就算我输，这个风格我真是太喜欢了。接下来一餐饭吃的我们宾主尽欢，我直呼后悔，后悔这么晚才来钟宇家。钟女士比我想象的还要可爱，可以说钟宇身上的那些可以称之为可爱和潇洒的特质完全遗传自钟女士，而且钟女士跟我非常有缘分，这不是我说的哦，这是钟女士亲口说的。从前我只知道钟女士是我们这所大学毕业的，这一天我才知道原来她二十几年前住的宿舍就是我现在住的这一间，而她所在的铺位与我现在床铺所在位置也一模一样。从前我只在视频采访中见过钟女士佩戴翡翠，所以才问我妈要了那个喜鹊灯枝，这一天我才知道钟女士居然就是我妈公司的神秘大顾客。我妈跟我说过多次有个神秘大佬每年购买我妈公司上千万的翡翠，得知我正是美兰珠宝老板家的闺女，钟女士马上打开了我送的礼物，将那个喜鹊灯枝佩戴在胸前，毫不避讳地对着镜子照来照去，还询问我配什么款式的裙子好看，活脱的一个爱美小少女。我俩在镜子前面相谈甚欢，聊得钟宇在一旁都陪累了。最后钟宇略带委屈地说，我怎么感觉这儿已经没有我什么事了，这两位女士你们能看看我吗？而我则故意打趣嗔怪钟宇，谁让你不早告诉我你的妈妈就是我的偶像。钟女士在一旁忍俊不禁，一副看热闹不嫌事儿大的模样。钟宇露出一排大白牙笑着解释，我这不是想给你一个惊喜吗，你可倒好，有了婆婆忘了老公。我被钟宇的虎狼之词羞红了脸，又不好在钟女士面前发作，只好冲钟宇瞪眼睛。钟女士被我俩逗得嘎嘎直乐，小雨，人家潇潇还没说要嫁给你，我这个婆婆名不正言不顺，你可要努力呀，妈妈很着急呢。眼见钟女士亲自下场盖戳，我的笑意实在忍不住，拉着钟宇的手笑得见牙不见眼。欢乐时光总是短暂，等我们仨回到客厅去吃茶，已经晚上九点半了，偌大的客厅灯火通明，独独不见钟爸爸。管家上了茶，钟女士随口问了一句钟爸爸去哪了，管家说老爷原本在客厅等你们吃茶，后来突然说心脏不舒服就回了房间，老爷吩咐了今晚没有特别的事情不要打扰他。钟宇天真无邪，面露担忧，妈，爸怎么会突然心脏不舒服，我怎么以前都不知道，要不我去看看。钟女士喝下一口茶，眼里闪过一丝复杂，应该没什么事，可能是没有休息好，等会儿你送潇潇回去我上去看看。当天晚上回到宿舍已经十点多了，室友们追着我问第一次见未来婆婆什么感觉，我没什么隐瞒的，迫不及待地将今晚的见闻全都分享给了大家。听说我未来婆婆竟然是钟明珠，大家集体尖叫，听说我未来小姑子是江婉，大家又集体把嘴巴张成了 O 型。后来听说江婉母女最终被扫地出门，大家终于集体放下心来。临睡前室友小北忧心忡忡，我怎么觉得江婉不会善罢甘休啊。室友东龙冷哼一声，她要消停了才不是她了，不过她和她妈这种小绿茶在周女士这样的大女主跟前翻不起什么浪，放心吧。我深以为然，但接下来发生的事还是突破了我的想象。第二天一大早，东龙把我从睡梦中叫醒，潇潇出大事了，原来表白墙今天早上收到了一条匿名投稿，贴出了我林潇潇和某男士的聊天记录，其内容之劲爆让人三观震碎，简单点说就是我林潇潇100块钱一次，500块钱包夜，还提供全套服务，某男士还问我包夜能不能便宜，
林潇潇回击，没钱出什么大爷。如此精彩的聊天记录直接引爆了评论区，有吃瓜的问林潇潇是谁，有负责科普的说林潇潇是医学院的系花，她男朋友钟宇是隔壁学校艺术学院的校草，特别有钱，这100块钱一次，编的有点离谱了吧。有言之凿凿的说林潇潇家里特别穷，找了一个富二代，可能需要钱装阔吧。有附和的，对呀，听说他家里特穷，但他平常吃穿用度一点都看不出来，上次还见他背了个 LV， 这钱总不是大风刮来的。更有甚者直接表示他约过我100块钱，这下评论区直接炸开了锅，切，垃圾，平常装的跟个仙女似的，原来是个 G， 还是女人好啊，躺下就来钱，种种恶心言论，整个就是一个人类垃圾展示区。当然这里头也有替我说话的，说造谣要负法律责任，说我根本不是那样的人，但这种发言却很快就被那些恶意重伤的评论淹没。别说是我，就连东龙和小北看了这些内容都被气炸了肺。小北的胸脯起起伏伏，这一看就是江晚在背后搞事情，他这是赤裸裸的栽赃污蔑，目的就是搞坏你的名声，他得不到钟宇，也不想让你和钟宇安安生生的。东荣则双手握拳，潇潇你说怎么办，咱们就怎么办，我绝对不允许他的阴谋得逞。我虽然也生气，但眼看我的两个室友，不，两个好朋友这么义愤填膺，突然就觉得我林潇潇还是挺幸福的。怎么你要去揍江晚呀，我冲东荣打去。东荣仍然愤愤不平，你就不生气，我现在恨不得打开江晚的脑袋看看那里面到底装了多少酸辣粉，浆糊成这样。不要诅咒酸辣粉，我也佩服自己居然还能跟东荣开得起玩笑，我当然不会放过他，我现在报警，你们两个是我昨晚在宿舍的证人哦。他俩狠狠点头，于是我先拨了110，又给钟宇打了语音电话。接到电话的钟宇不等我说什么就直奔主题，潇潇，我已经联系了我们家律师，准备告造谣的人，你只管报警，剩下的我处理。刚才律师说这种情况肯定是有幕后主使，只要能揪出幕后的人咱们就能胜诉，你放心，我不会再纵容江晚胡闹，这一次我送他进监狱。潇潇你不要不说话好不好，你在学校吗，我去找你，跟警察聊完我们去吃春川鸡好不好，昨天晚上你不是说想吃，我在电话这头忍不住笑出声，明明是你一直讲一直讲，我根本插不上话吗。钟宇在电话那头稍稍愣了一下，但马上小心翼翼地问我，潇潇你真的没事吗。听到他如此温柔的声音，我原本钢铁般要跟江晚决一死战的心一下绷不住了，眼泪在眼眶里打转，我没事。钟宇一下就听出我哭了，你在学校等我，我马上到。钟宇赶到的时候，警察已经找我了解完情况了，正要出宿舍大门去派出所去做笔录的档口，江晚急匆匆赶回了宿舍。不用说他是来看戏的，见到我之后他果然满脸得意，林潇潇怎么脸色这么难看，哎呀我忘了，人丑脸色当然难看。咦，怎么警察叔叔都来了，原来长得丑犯法呀，江晚是如此嚣张，我可不能饶他。可不等我张口，钟宇就一个箭步杀到江晚面前，江晚你在背后干了这种见不得人的好事，怎么还有脸跑到潇潇面前嘚瑟，从前我念你是我二叔家的妓女不跟你计较，可你三番两次欺负潇潇，这次我绝不会放过你。江晚则故作委屈地盯着钟宇，小宇哥你莫不是被这不检点的女人迷了眼，没看见网上到处都是她跟别人睡觉收钱的消息，咱们是一家人，我拿你当亲人才忍不住提醒你。林潇潇不像她表面上看起来那么单纯，说着说着江晚还把眼光扫向了两位警察，警察哥哥，林潇潇这个女人你们可要严查，我们钟家可不是小门小户，所以她才扒着我哥哥不撒手，俗话说无风不起浪，她的狐狸面目就拜托您二位了，真是丑人多作怪，刚才我一肚子要对她的台词被钟宇抢了先，这次我必须痛快骂出来。可不等我张口，警察中较高的那位已经站了出来，这位女士我听了你们对话再仔细核对一下呀，你刚才说你们钟家不是普通家庭，那么请问你的名字是，我扑哧一声笑出声来，这高个子警察大哥把我台词生生抢了，我叫钟晚，江晚这孙子居然面不改色的撒谎，连自己姓什么都不知道了，那钟晚女士请出示一下你的身份证件，警察大哥面带微笑很是和善，我没带，江晚继续撒谎，没带也没关系，你报一下身份证号我们系统可以查，警察大哥依旧和善，这下在场的所有人都笑了。江晚不情不愿地报了身份证号之后，警察大哥真的仔细录入了系统，最后跟江晚说，这位女士你的身份证名字叫江晚，你不姓钟，以后不要随意糊弄警察，假设我们现在需要你配合办案，你的这种欺骗行为就属于影响司法进度，会对你本人有很不好的影响，现在请你向我道歉。江晚梗着脖子低声嘟囔了一句什么，企图蒙混过关，警察大哥依旧和善但不依不饶，大声点我听不见，江晚这才吐出一句对不起，然后转身就想溜走，另一位警察大哥立刻伸手拦住他，别着急走，听说你是林潇潇宿舍的，也是我们手上这个案子的嫌疑人，跟我们去一趟派出所吧。就这样我们一起去了派出所，在派出所里江晚拒不承认他是幕后主使，坚持叫来了老白兔，没想到跟老白兔一起来的居然还有钟爸爸。钟宇见到钟爸爸后脸色特别差，但钟爸爸却直奔钟宇，责问他为什么总要把事情搞大，连自家妹妹都保护不了。听到钟爸爸这么说，钟宇彻底爆发，钟元泰你还知道谁是你亲儿子吗，江晚不是我妹妹，甚至都不是我二叔亲生的闺女，现在二叔死了，你这是要认下江晚当你亲闺女，如果你要替他出头就别怪我不认你这个爹。
终于话音未落，钟爸爸的脸色变了。小雨，什么时候你变得跟你妈一样跋扈了？你二叔走了，我当然要保护他的妻女，哪怕你是我儿子，也不能为了一个外人逼着婉婉承认他没做过的事情。如果不是钟宇最终被警察们拉开，我真的怀疑他要在派出所上演拳头大战。经过一系列调查，网警查到了发布造谣信息的人的 IP 地址，并很快找到了发布者。发布者是一名青年男性，被抓住的时候他正在医院里。造谣者对他的所作所为供认不讳，但拒不承认背后有人指使。他说早就看我不顺眼，所以想要造谣毁我名誉。至于他为什么看我不顺眼，他则编造了一个我看不起穷人，有一次在街面上遇到骂他是穷逼的故事。虽然所有人都知道他在说谎，可他就是咬死了说他毁我名誉，完全是个人恩怨。警察查了他的账户，近期没有大额汇款往来，在经济方面也找不到证据，没有证据只好放人，江晚当晚就被放了。出了派出所的他到处横跳，不住用眼神向我挑衅。老白兔则比他高明许多，他泪洒当场，边哭边说林潇潇想要用强权压制欺负我们孤儿寡母，幸亏警察同志明察秋毫，还给我们清白。送大家出来的警察大哥都看不下去了，拍拍我和钟宇的肩膀，癞蛤蟆不咬人，膈应人啊。钟爸爸在一旁对老白兔和江晚关爱有加，一会儿给老白兔递纸巾，一会儿伸手搂江晚的肩膀。不知道的可能真的会以为他们仨才是一家人。钟宇一直怒目圆睁，不断跟我说万万没想到他的父亲变成了连他都不敢认的那种人，他一定会再想办法捉住江晚的漏洞，给我一个交代。我捏捏钟宇的手，这件事我不会就这么算了，你放心，我已经有办法了。钟宇不可思议地抬头看我，眼神里写满了问号。哎呀，真是一个可爱的小傻瓜，我好喜欢。经过这件事，几乎全校的人都知道了我未来婆婆是钟明珠，有羡慕我的，也不乏想看我笑话的。比如江晚就开始不遗余力的天天在背后说我坏话，原本他像个老鼠一样躲在背后说我，我听不见也懒得搭理他。直到一次上大课，我从他旁边经过，清清楚楚听见他冷哼一声，神气个屁呀，还真当钟家会娶你进门啊，不过是被人白玩的东西。我停住脚步，笑眯眯地问他，你说谁呢？他大概没想到我会突然发难，很明显地愣了一下，不过他嚣张惯了，此时又是在众目睽睽之下让他否认他骂我，那肯定是不可能的。他挑衅地望着我说，你呢，怎么了啊？我等的就是这句话。江晚不会知道我平常看着文文静静，但高中的时候可是个跟同桌打架把对方的老二打折了的狠角色。同桌还是个男的，原因是那个傻逼跟我们班一个女孩处对象，又到处传说他只是跟对方玩玩，上赶着让我玩，不玩白不玩。后来那个女孩当着我的面从天台上一跃而下，再后来我就把那个傻逼揍的连他爹妈都认不出来了。为此我在高三那年转了学，我爹给我写了借机用忍的大字挂在我的卧室里，让我吾日三省。现在我只觉得我反省的不够，我就应该早点动手，真是给他脸了。我直接薅着江晚的头发把他从座位上拎了起来，然后左右开弓甩了他两个嘴巴子，眼见着他像个陀螺一样旋转着飞离了座位。我一脚踏在他的肋骨上，弯腰贴近了他的脸。你知道我为什么对你一忍再忍吗？因为你是个女的，我觉得你妈是个小三，也没给你什么像样的教育，你长成一棵歪脖子树也不能怪你，但是你真的太恶心了，我就不明白了，好好一个女孩嘴巴怎么会这么臭呢？下次再让我听到你用这张嘴说这么脏的话，你说几句我就揍断你几根肋骨，我说到做到。江晚惊恐地望着我，我要报警，我要让你坐牢。你报啊！我好整以暇地看着他，我正好教教你怎么做人。报警的结果就是我爹我妈带着我家的律师团来到了派出所给江晚普法。我家律师客客气气地告诉江晚，他大可以追究我的责任，但他们也会相应地追究江晚造谣诽谤恶意重伤我的责任。江晚愕然发现他每一次造谣重伤我都留下了证据，因为围绕在他身边的狗腿子纷纷成了他恶意重伤我的证人，而我因为长时间被他恶意诋毁，所以精神衰弱，甚至有抑郁倾向，更是有医院诊断记录证明。在这种情况下，我甩江晚那两个连轻伤都够不成的耳光，于情于理于法都没有问题。江晚被眼前这一幕搞得措手不及，他那个简单的脑袋瓜根本想象不到我为了捕猎他做了一个多大的网，他一直试图用超能力压我，却根本不知道真要论起超能力来，他给我提鞋都不配，而我从前放任他上蹿下跳，真是因为我看他可怜而已。江晚用堪称怨毒的眼神看着我，所以你家里一直都很有钱。我愕然地望着他，不明白为什么事到如今他纠结的竟然就是这，凭什么你想要什么就有什么。我不服，我特么管你服不服。我腻歪无比地看着江晚，我就是提醒你以后离我远点，因为我真的揍了你白揍，下次再找事揍得连你妈都不认识你。江晚恨恨离去，原本我以为我终于将臭虫驱离了我的生活，谁知道臭虫就是臭虫，生命力和恶心值都是顶尖的。接下来发生的事情教会了我人生最重要的一个道理，就是永远都不要小瞧臭虫。接下来一个月都过得风平浪静，直到钟女士因我的邀约来我们学校做讲座，她的风姿倾倒全校，但是讲座进行到一半的时候，她却直接晕倒在讲台上，全校都慌乱惊呼的时候，我分明看见江晚在台下看着我冷笑，那是一种胜券在握的笑。那一刻我感到毛骨悚然，江晚明明已经被我打到泥地里了，是什么让她觉得她又赢了？钟女士很快便清醒，而且坚持做完了后半程的讲座，会后她才说她最近时常感到眩晕，不过没关系，体检显示没问题，估计就是年纪大了。钟女士虽然这么说，但联想到江晚那个笑容，我心中却升起一个可怕的猜想。我留了个心眼，让钟宇去查钟女士身边有什么异常，
结果却让人大吃一惊。钟爸爸竟然将钟女士常吃的一款保健药换成了一种慢性毒药。原来钟爸爸竟然跟老白兔早就勾搭到一起了，而原因也很可笑，因为钟爸爸一直怨恨钟女士太过强势，他在老白兔身边才感觉自己活得像个男人。而老白兔勾引钟爸爸的目的也很简单，就是想获得钟家，不对，是钟女士的巨额财产。但是离婚中爸爸能分到的财产有限，所以在老白兔的蛊惑下，他干脆一不做二不休，准备直接把钟女士毒死。老白兔提供药，钟爸爸负责下毒。钟女士虽然在外头是女强人，但在家里对钟爸爸就是不设防的。他万万没想到，他的枕边人竟然想要置他于死地。好在苍天有眼，让江婉露出破绽，才救了钟女士一命。证据确凿，两人直接被警察带走，等待他们的将是后半生的牢狱生涯。而江婉也因为出此变故精神失常，真的被关进了精神病院。一切尘埃落定之后，钟女士十分伤心，跟我说她实在想不明白钟爸爸为何会这么做。她说她嫁给钟爸爸30年，年轻的时候两个人也是自由恋爱模范夫妻，她当年年轻气盛，得罪了领导负气出来创业，所有人都不看好，全家人都反对，只有钟爸爸支持她。她说失败了也没什么，大不了我养你。她创业前期不顺，资金链差点断掉，也是钟爸爸愿意卖房支持她。她说为老婆排忧解难原本就是我的责任。后来她扶摇直上，生意越做越大，日子越过越好，原本两人的感情也应该越来越好才对，谁知道她成功了，第一个不高兴的竟然也是钟爸爸。她要上市，所有人都看好的时候，只有她在一边说风凉话。她成功开拓海外市场，所有人为她唱赞歌的时候，也只有她在一旁泼凉水。她总觉得妻子的成功里离不开自己的辛勤付出，总觉得妻子没有自己高瞻远瞩。当妻子越飞越高，飞到她无法比肩，只能仰望的位置时，她的心态失衡了，然后就变态了。我早就发现她变了，变得不可理喻，但是我总想着年轻时候的事情，认为我们两个总归是有感情的，所以尽管这些年她越变越奇怪，但我从来没想要离开她。我万万没想到她会这么对我，可能我做妻子真的很失败吧。钟女士说这些话的时候十分颓然，我却不知怎地想起了我爸爸。我妈也是女强人，我爸爸只是一个乒乓球教练，但不管我妈的财富怎么增长，我爸一直坚定地做他自己。他喜欢给老婆孩子做饭，喜欢给学生上课，始终如一地爱着他的家人和学生。我妈的成功从没有让我爸失衡过，我爸只会发自内心地觉得我老婆实在是太厉害了。所以这个世界上并没有百分百完美的妻子和丈夫，有的只是是否合适而已。像钟爸爸这样的男人大概只适合找一个依附他生存的菟丝花，一旦他发现他的另一半竟然试图长成一棵参天大树，他能想到的唯一的念头就是铲了他。但这总不能怪树长得太高吧，有罪的从来都不是树。我把我心里的这些话说给周女士听，周女士果然释然地笑了，我竟然还不如你一个孩子通透，要是早点离婚就好了，就不会走到今天这一步。这件事打击最大的还是钟宇，亲爸竟然是这样一个禽兽，他内心的震惊与痛苦可想而知。亲手把他爸爸送进警局的第二天，他给我留了一个微信之后就消失了，他说有些事情他需要想明白，希望我给他一点时间。后来我才知道他把自己关起来画了一个月的画，一个月之后他出门了，找到我说的第一句话是，我永远不会像我爸一样的，这个傻瓜竟然怕我会因为他爸爸的缘故而嫌弃他。怎么会呢，他可是被女强人妈妈养大的小可爱呀，只有习惯了女强人才会永远爱女强人呀。